兄弟们，今天来直接拆解这个大疆 mini 5 Pro。昨天开包的大疆 mini 5 Pro 顶配版本，今天我拆解的这只机器呢是它的标配版。听说啊，标配版跟顶配版它内部是有点不一样的，区别在哪里？顶配版本的话呢，它有配那个4G 模块，标配版是没有的。除了这个模块位置不一样，其他位置是一样的。在拆之前跟大家先说一下，这个机器呢我已经买了随心换了，我是没有提前拆过的啊。这个机器动都没动过，一点痕迹都没有，没动过的。买随心换的目的是什么呢？怕万一翻车了，可以去走随心换。如果说万一没拆好，装回去不能开机了，那我就会这样子。兄弟们懂的吧？开玩笑的，开玩笑的啊！在拆之前，先跟大家说一下大家关心的2个问题，就是第一个问题就是它的电池嘛，它跟迷你4 Pro 的电池可以通用，但是呢，它有一个问题啊，现在迷你4 Pro 的电池放到这个迷你5 Pro 上面来，确实可以用，能正常飞，不会报错。但是呢，迷你5 Pro 的电池放到迷你4 Pro 上面去，它能开机，但是不能飞，会提示非官方电池。但是我觉得这个问题嘛，等迷你4 Pro 的机器的固件更新之后，我觉得应该能解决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关于它的4G 模块的问题。它的4G 模块大概啊，我看过其他博主大概拆了一下，这个上壳拆开在这个位置，它是一个独立的4G 模块，一根排线连接到核心板上面去的，但是它不支持插 SIM 卡，也就是说它的芯片是内置服务的。我现在手里面拿的这个标准版，它是不具备4G 模块，只有顶配版它才配。话不多说啊，开始拆。刚刚已经开机了，我现在关机，拔电池，先取桨叶啊！拆机之前先取桨叶。其实它的整体结构嘛，跟迷你4 Pro 大差不差。这个下方2颗螺丝，这里也有2个螺丝。这一回它做了一个美观处理，这里搞2个东西贴住了。我相信它下面一定是螺丝啊，直接用刀片敲开啊。像这种啊，最好是不要用风枪去吹，一吹的话它会变形啊，因为它是塑料材质，而且特别薄，很软啊，特别不耐高温。所以就像我用个薄薄的小刀片给它弄开，果然是如我所说啊，这个地方就是藏螺丝的，这边也是，还有这2边也是啊，我提前给它铲了吧。先把机身螺丝给它拆掉，用T4螺丝刀。这个螺丝难道是钢螺丝吗？我试一下看看是不是钢的，吸不起来，好像是钢螺丝。这底下也有2个螺丝。这个螺丝呢，它是带磁的。那我就尝试把这个上壳给打开啊，这样子直接撬。上壳拆开了啊，这里还连了一根天线，下次拆的时候要注意了啊，这里有根天线的，这底下就是核心板了。这个布局的话跟迷你4 Pro 的差不多，我就打算先把这个激光雷达避障给拆掉啊。看到这里有根排线连在这个位置，这个地方像是一个 IMU， 先把这个螺丝拧下来。IMU 上面好像也有2颗螺丝，一同拆掉吧。感觉有点拿不下来，这里有一个排线连在这里啊，我们先把这个正面贴的这个纸先给它撕开。老规矩啊，有 UV 胶的地方用热风枪加热，把这个排线挑出来啊。这边还连着一根在啊，给它撕开看看。这根也粘住的啊，然后拿出来，这个可以不用拆啊，这是 IMU 的啊，拆了也行吧，待会儿我也给它单独给拆掉。我现在先把它的胶给去掉吧，拔掉这个排线啊，这个是 IMU 啊，这个可以确定 IMU， 具体它是什么牌子的，用的是什么芯片我就不清楚了啊，应该跟以前的大差不差。发现这里会有多出一个接口，这个接口啊，估计就是插那个4G 模块的接口。这里有2个螺丝孔，然后卡位，
这个地方应该就是放它的内置4G 模块的，这是标准版，所以它没有配。那是不是代表我到时候单独买一个4G 模块，排线插上去，安装好在这里就可以了呢？有机会可以验证一下啊。这个塑料很薄，时间不宜吹得太久，我要吹一下拿一下才行。但是它又有 UV 胶在啊，所以我只能这样子处理。把这个线拔出来 ，OK。把这个纸撕一撕，要不然的话这个拔不出来。OK， 就这样子啊，拿出来了。我用的这把镊子啊是很钝的头啊，不是那种尖头啊，所以大家在拆的时候也是要用这种钝头镊子去拆，要不然的话一下就把这个主板呢把元器件给戳坏了。它的 GPS 在那里 ，IMU 倒是看到了，但它的 GPS 呢，继续往下拆吧，把这个散热板先拆掉，应该是这样子拆啊，没问题的。这边都是信号线，把信号线上面的 UV 胶也给它吹掉。挑开，挑这个信号线也是跟我前面说的那些方法一样的，从这个根部给它挑开啊，千万不是从前面容易把这座子连根拔起，这样子啊，这样子拆非常安全。看一下核心板上面还有没有其他的螺丝在，这边还有一颗螺丝，拆了先。下面连着那个一个贴纸啊，不过我刚刚有高温给它加热一下，那个贴纸应该是松开了，我再加热一下，整个板加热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温度调得很低啊，才150度啊，所以这样吹是很安全的。这里还连根线，吹掉。这根线是干嘛用的？暂时还没看出来，看一下它是个什么零件。这个暂时还没看出来是一个什么零件，难道是扬声器？这里能看到有这种细细的网啊，要出声音的感觉。继续拆，对，就这样子拆。这边应该还有线，把这边的线给解开。把这个排线都调开，啊，可以了啊。这样的话，核心板就拆下来了。感觉这个核心板好像比迷你4 Pro 的短一点。其实我也比较好奇啊，它里面都是用的一个什么样的芯片？要不我就揭开屏蔽罩子看一眼啊，反正拆都拆了，顺便看一下它里面都是采用的什么样的芯片。这个地方呢就不用看了，跟那个迷你4 Pro 一样的，它是一个欧4加的图传，据说有图传距离有20公里。拆开屏蔽罩子啊，这边是一个智库芯片，这边3颗呢是控制云台的那个驱动芯片，它的主芯片应该是在反面啊，应该是在反面，我打开看一下，就不在我拆的这一面。哦，它这个不是屏蔽罩，就是一个这种铜箔纸贴着的啊。我以为它是屏蔽罩啊，这个地方它不是屏蔽罩，它就直接这样贴着的，看到没有？感觉有点像手机一样的感觉啊。它的 CPU 应该就是这一颗，跟之前的 CPU 不一样啊。之前 CPU 采用的是 H6M， 这个芯片上面有个丝印的型号写的是 QCK2519C， 跟御史 Pro 的 CPU 是一样的啊，我感觉上是一样的。这边是暂存芯片，据说是有42GB 吧，就是这个芯片。这边这一颗呢，就是 WiFi 蓝牙接收的芯片 ，WiFi 蓝牙处理芯片。它这种芯片的布局就跟 L3S 的是一样的啊，相当于就把 L3S 的整个芯片组塞到了这个迷你5 Pro 的核心板上面来了。这些芯片底下全部都没有黑胶啊，跟迷你4 Pro 一样的，它居然全部都不打黑胶，这对于我们搞维修的人来说是个好消息啊，扳板轻轻松松。屏蔽罩子扣回去啊，放一边啊。刚刚那个拆下来的这个避障模块我还没仔细看呢，一个是雷达避障，一个是深度传感器。继续往下拆云台，把螺丝拆掉吧。
下面的螺丝卡在这个位置的，但是要把这个底壳打开才可以啊。那就先把底壳打开，就跟迷你4 Pro 底壳一样，只是螺丝位置有点变化。它这个侧面有个按键，有网友说这个是一键起飞功能的啊，暂时还没测试过，到时候再试。OK 啊，这个按键它也跟着掉下来了，它是活动的。下面基本上就跟上一代的迷你4 Pro 的一样的，这个减震直接是跟中框是连在一起的，这个减震直接拆出来就好了。那这整个云台就拆出来了，就是这样子，从中间出来，换角度，啊，就这样出来了。整个云台相机总成啊，接下来我们来拆飞机，下避障啊，补光灯这里拆掉。这个侧面这个按键是跟这个下视觉跟这个补光灯这个电路是连在一起的，这个地方需要注意，这个特别细啊，我感觉一不小心就扯断了。拿刀片给它弄出来啊，对，慢慢的 ，OK 出来了，拆螺丝，它这个地方的设计还是一样的，这个排线要从这边出来，把这些线先弄开，线弄松，它这个线这边我刚刚看了，它这个是一体的，所以我只能这样子整个从这边拆出来啊。每次拆这个下避障这个模块的时候比较麻烦，我先把这个电条板这里啊，先给它弄一下，先把这个电条板的排线拆掉啊，它有点挡住这一条排线。说实在，我觉得它这个设计就有点不合理了。要么你就在这边再弄一个排线接口，这边可拔插嘛，这边又是连接在一起的。这样的话，如果要换下视觉模块，我觉得很麻烦。OK， 总算拆出来了。我的天呐，这个下视觉模组补光灯，哎，奇怪了，我拆到现在居然没看到 GPS， 它该不会集成在那个核心板上面？把电条拆掉先，这是个信号天线。底下有3颗螺丝啊，也是跟迷你4 Pro 一样的。松开电条板，跟迷你4 Pro 的很像啊。把胶吹掉，拿出烙铁给它焊掉。电条板拆下了，然后就是4个机臂，把4个机臂全部拆掉。拔下来，彻底拆掉。应该是一样的啊，跟上一代的。这个是它的左前机臂啊，右前机臂，转轴后转轴啊，这是后转轴。转轴就有点不一样，整体结构是一样的，外观不同。这是左后机臂啊，这是右后机臂，就剩下一个中框了呀。我找一下它 GPS 到底在哪个位置啊？这里写的看到了，这个就是 GPS， 给大家演示一下。这里顶部有一条天线，相当于 GPS 的陶瓷天线一样的吧？天线就连接到这个排线接口这里，这里就写了 GPS 啊，那说明这个屏蔽罩子底下的芯片就是 GPS 芯片。迷你5 Pro 啊，把 GPS 芯片做到了核心板一起，该是第一款飞机这样做的吧？其他型号的飞机没有见过把 GPS 做到核心板一起的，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变化。还剩一个云台没有拆啊，接着把云台拆掉。云台的话，我看一下啊，这些盖子啊，先把这些看得到的盖子先给它拆一拆吧。这个就是一个护线盖，这个信号线从这边过，这边还有盖子。这个线的话就是这样子穿过来，
这个也是个盖子，拆开它。其实这个云台结构还是有变化的啊，毕竟云台这个相机大这么多，云台也大了不少啊。就是这样子的，这4周都有卡扣啊，全部都是卡扣。接着往下拆，这边有排线，我觉得这个排线一样的要先松一松啊，把这个胶先去掉。这个云台呢，整体啊，我看了一下，它是全金属结构啊，除了一些卡扣、盖子是塑料的之外，其他的主体都是金属。这一点的话，就是还是比较好的，比较牢固的。这个是连接电机的一个排线，给它先扣掉。接着就拆相机部分吧。相机这里是一个 T3 螺丝啊，用 T3 螺丝刀。拆掉这2个螺丝，拿得出来吗？可以啊，出来了。跟之前的迷你4 Pro 云台一样啊，必须这个排线扣开，这边你才好拉伸。这个扣子，把这个扣子打开 ，OK， 可以啊。打开之后就应该就长很多了。打开之后就好多了啊。调开，这个就是它的镜头芯了。这是它的镜头芯，应该就不用继续再往下拆了啊，先这样子了，放一边。接着把云台拆掉，这个底部有3颗螺丝，线从这边这个洞里面穿过去，穿过去了。这个电机就可以横滚225度的电机，先把线穿过去，然后再把这个电机也拆下来。这个电机有4颗螺丝固定的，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能够横滚225度的电机，有 Y 电机跟 P 电机，看到螺丝就继续往下拆。这里还有一个盖子，把这个盖子揭开。这里你看啊，它是连着 P 电机在的，这个设计结构也是跟迷你4 Pro 一样的啊，这种结构。这边也是连着这个信号线在的，对，这样才可以拆下来。然后呢，这个排线底下它还打了胶，吹一下吧，让它化一点。这个 Y 电机带上支架啊，外观不一样啊，其实跟上一代的也是大同小异，大一些啊。剩下这个边上这个就是 P 电机了。好，拆掉了。这一个呢也是 P 电机带支架，脚这么细长啊，到时候炸机的话，这里我估计很容易断啊，断掉又是要连 P 电机一起换掉了。这一边的话就是信号线跟它的轴承部分，这边有个盖子，一样的把这个盖子拆掉，从底部顶出来也是可以啊，这样子用镊子去顶它，也是能拆掉的。就是这样子。这里打了一点胶吗？这个地方好像还打了一点胶，对，是打了一点胶在那里啊。信号线拆出来，可以先把轴承给拆了，反正都拆开了。轴承拆掉了，这底下还打了胶，然后呢，这个地方是粘住的，吹一下。下支架长这个样子的啊，这一条就是它的信号线了。这个地方是个轴承带支架，整个云台就拆完了。所有配件都在这里啊，跟大家一一介绍一下。从最左边开始啊 ，IMU 前转轴、后转轴、信号线，这个是底壳的一键起飞按键。底壳右前击臂，上壳加天线模块，电池，云台 B 电机带支架，这边是桨叶，中框，左前击臂啊，这个是个扬声器，核心板，电条板，云台上面的小盖子啊，这个也是啊，下视觉组件
加补光灯，镜头芯，盆滚225度的阿电机是云台的小盖子，前后左右的视觉组件加雷达组件，Y 电机带支架，云台轴承加支架这个也是一个云台上面的小盖子，右后机臂，这是左后机臂，这个也是云台小盖子，云台的下支架，上支架的盖子，散热片电条板连接核心板的排线。跟大家总结一下，就是有几个发现吧。第一就是这个核心板上面，核心板算是一个革新吧，它把那个 GPS 模块做到了核心板一起。再就是还有一个发现，这边保留了，不说100%吧，应该是99.99%吧。这个座子是空的，它应该就是保留了一个可以接内置4G 模块的一个座子。到时候我估计应该是能自己再另外去加4G 模块的。首次在那个飞机当中发现了扬声器这个在其他飞机上面没见过的。还有一个重点，核心板上面芯片底下它是不挂黑胶的，这是个好消息，对于我们搞维修的人来说太好了。下一期我们就把这个所有的配件全部装回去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一键3连，感谢。